撕碎的报纸、用旧的门把手，还有一堆杂乱的小物件，在这个小小的地下空间里发挥着巨大作用。这儿好安静哈，应该就是这儿。哎，你好，来，进来。您这门都挺厚啊，我对，发现。是的，因为它也得需要隔音。大家说您这个工作室破烂队，您承认吗？承认。因为好多道具都是在就是去捡的，或者是收的这些东西。大家觉得是破烂，但是这堆破烂对于我来说，那就不是。对，是的。王磊是这间工作室的主人，也是这些物件的使用者。最近，他在社交平台发布了一段给哪吒配音的画面，引发了广泛关注，让拟音师这个职业走进大众视野。你看这个东西了吗？这是门锁，但是它最主要的是模拟枪的声音。哦，你把枪递给我。哦，或者是从腰里边拔出来。这老师的动作特别干脆，声音也特别干脆。对啊，然后还有这扇子，比如说家禽，你要逮它的时候，感觉有只鸡被抓住了。对，都是很简单的道具，但是它用途很大。刚开始学的时候，我们都是在撕报纸，宽度啊什么都特别的一致，然后通过手法把它揉成这种可做的这种状态。那它能配什么音呢？其实就是草地。风来了以后，树的这个动态。我感觉我身临其境，对吧？这一个笛子，它是专门用于卡通的里边的效果。马蹄声。对，这个道具非常传统，几十年前就用了。它是做一个雪地的声音，你比如厚的雪，薄的雪就是。对，它是可以区分开的。这里面是什么呀？淀粉跟面粉混合的，它是有一种比例的。这个很恐怖了吧？太恐怖了，很惊悚了吧？声音的魅力就是这样，它能传递一些情感。是的。手痒了，我也想上手试试。是，可以，咱们配合一下呗。可以。我要用这个来模拟太乙真人。对的，然后太乙真人它不是它不是有一个往下落吗？你必须要。你要一只脚要踩在报纸上。来模拟太乙真人的脚步，水是特别不好弄。你没有一定的经验来说的话，你做不出来。它在水里边两只手的配合特别重要，所以水我来。OK， 我们试一下。厅长，那是什么？哎，婉儿，你抓死喽！走太快了，太快了，就是太乙真人可能有6步，你可能走了12步，多了1倍。即便有人配合，我还是手忙脚乱，尤其慌张。但这些王磊一个人就能完成。因为有很多网友其实看到您发布这些短视频的内容嘛，会觉得说哇，怎么一个人能忙成那样？我在短视频里边是一镜到底。第一是我想致敬一些老前辈，因为他们在很久以前，在40、50年代的时候，他们的这些设备啊，没有到像咱们现在似的这种工作站的这种，基本上也就是一镜到底。真的废了的话，就废掉了。因为你要保证你的四肢的协调能力必须要达到一定的标准，而且你对声音的敏感度必须要好。就是当你听到这个声音的时候，你要反应，立马把声音拆分开，要琢磨这个声音高中低，大概这个频段。那您觉得您这份工作它的价值能在什么样的场景里去体现？主要是电影的刻画，然后一些动画片的卡通的一些构架，因为卡通它是没有同期声的，它没有前期拍摄，对，所以完全都要重新的去把它用声音把它表现出来。AI 其实是不是也能够实现某种意义上的某种音效的生成？那为什么还需要我们来做拟音这个工作？它 AI 的话，它只能实现最基本的一个操作，比如说一个人就搓手，那他认为是什么呢？是愤怒的，是悲伤的，是什么情绪？他是感受不到的。我们拟音达到的还是最细微的这些声音，所以还是需要我们去还要去真人去理解。
去做。目前国内做拟音这一行的人其实是少之又少的，为什么您还继续选择做这个事情？因为喜爱嘛，就是从小就喜欢声音，对声音就比较敏感。做这个自媒体以后，我才知道，就是大家其实有的时候也真不知道我们这个小众的行业，我觉得很欣慰。大家慢慢通过我这个自媒体能够理解我们这个小众行业，我其实挺高兴的，能干到多老干到多老吧，直到干不动为止吧。拟音师的世界远比我想象的要更有趣、更丰富，这让我懂得那些被人们忽视的幕后工作，也是成就一部精彩作品的重要组成。正是他们的默默付出，才让我们在大荧幕前享受到更加真实、更加震撼的视听体验。下次当你在看到一部电影、玩到一款游戏时，不妨多留意一下那些与画面相配合的声音，因为那些你我在生活中习以为常的声响，是拟音师们倾注生活观察所创造出来的独特声音世界。